新闻追追追，王启追真相，追是非，追到底。我是齐凯，我是安又齐，先为您介绍今天的来宾。首先欢迎政治评论员胡忠信，大家好。民进党立委李议员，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国民党台北市议员秦惠珠，主持人大家好。民进党新北市党部主委罗志正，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国民党中央委员徐宏庭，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资深政治记者陈立宏，主持人大家晚安。以及为我们追真相追到底的年代调查团。金公教这个发放方式，哎，个大转弯啊！昨天晚上竟然临时又喊卡了，今天很多媒体都觉得太奇怪，特别什么联合晚报用社论直接骂说什么，这是个 bumper， 是一个笨蛋的政府吗？你伤到劳工，也伤到了这个金公教，引发不必要的阶级对立会不会又起来？哎，这里面我要问哦，事前哎你要改，为什么跟退休金公教没有先好好的沟通呢、啊？那事后哎已经出了问题了，你又不坚持到底，临时喊卡，我们要问两个问题。那金公教那个铁票真的就回流吗？第二个，中间的选票跟劳工会不会抗议？我们好来追一下。另外呢，林胜文啊跟朱立伦这个胜利连线，哎，出现了断线哦，说为了抢救啊，哎，国民党本来已经规划了下个礼拜三要启动这个整个连线，结果今天传出来说好像还有问题，还要沟通。那么问啊，朱立伦跟林胜文本来不是很好吗？中间两个人联系出了什么问题？今天连朱立伦都讲了。一共就几关呢？连胜文这个险战，怎么到目前会打成这样子？今年年底，欸、台北市真的会变天吗？来，我们请另外帮我们追一下，什么事情、什么政府会做到金公教得罪了，劳工也都得罪了，怎么回事？来，云环。好，马政府朝令夕改，一切都为了选举，现在似乎又多了一桩，这次是为了军公教的退休金的发放，短短不到五个小时，又政策大转弯了。时间点要回到昨天下午约莫五点左右，行政院发言人孙立群是出来召开记者会，来宣示他们的改革决心，说是依据3月28号行政院财政健全小组的决议，说现行的军公教的月退俸的发放是每半年发放一次，到了2017年要改为每个月发放一次，但政策的实行总要有些过渡期嘛，所以要在2015年，也就是明年，要先改为每3个月发放一次。但为什么要做这样的改革呢？因为行政院发现每半年发放一次退休金，国库会损失近半年的利息，而且现在刚好又是税收的淡季，所以政府已经举债发放，又举债的负担利息了。以后如果改为每个月发放一次的话，一年可以省下将近10亿的利息。不过现在就有人质疑啦，为什么要在选前4个月做出这样的改革？根本就是选举考量，要来讨好大部分的选民嘛。不过呢，孙立群昨天是说绝对没有这么一回事。但这样改革消息出来呢，是引起了广大军公教的反弹。像很多农民就说啦，根本就打乱了他们的财务规划，因为他们的很多保险啊，还有小孩子学费啊，都是事前规划好的。更有军系立委说了，如果改成季领或月领的话，会造成这些退休的军公教委人员舟车劳顿啊，而且扣掉交通费的话已经所剩无几了，更何况现在很多军公教已经反映了，老是拿军公教来开刀，让他们心里已经很不是滋味了。而就是因为这样排山倒海反对的声浪，让昨天约莫在晚上10点的时候，行政院是紧急的大转弯，发出了新闻稿，表示标题就写说军公教月退俸的发放方式将维持不变，理由是因为江院长在听取报告之后，他发现本案对国库益助有限，若骤然采行的话，恐怕会影响支领人的财务规划，所以因此要维持现行每半年发放一次。那讲穿了，不就是说行政院根本不敢得罪这35万广大的军公教退休人员的铁票吗？而且大家还记得吗？就在4个小时之前，孙立群还说不是选举考量，那这样政策大转弯的话，不就是另外一种选举考量吗？而在讨论之前，带你听听昨天孙立群是怎么说的。选举考量的话，当初我们就完全不会考虑这个案子。院长认为啊，在这个时候啊，那如果造成的这个正面的效果不是这么大的话，就不要去劳动到这些这个已经退休的朋友或者这些长辈啊。哎，执政公得急的胸干净呢，尤其就是老人家，哎，这些金公教退休的很多70、80岁，有人都90岁了，你要改也不是不行，你事先给人家应有的尊严，还有跟人家沟通嘛，你也不沟通。第二个，我们刚看放给大家看的，你行政院发言人都出来宣布了呢。那你为什么如果宣布了，你之前就做好沟通了，做好讨论了，你就继续下去啊？4个小时以后，一个政令4个小时就可以改。哎，古今中外有什么政府？有一个政府说选举前没有多久，金公教也得罪了，劳工也得罪，中间选民全部都得罪了。其实我先有一个基本观念，就是说刚才有人提到，就是说老是要改革就拿金公教开刀啊，很不是滋味。但是我跟各位报告一下，全世界所有的国家一旦面临整个财政的压力、困难、金融风暴的时候，都是先拿军公教开刀。为什么？他们领的钱是人民纳税的钱，
这也是政府可以尽量做这个节省支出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处理的方式。不过人比人气死人呐、啊！我今天问了一下周边的朋友，很多人现在才知道，原来所谓的月退俸是一次领六个月，一月份领一次，而且先领六个月，七月份再领一次六个月，而不是按月来发的。所以所谓的月退俸，实际上军工叫不是月退俸，是六半年退俸了、啊。另外一个，我们问个问题：国民年金是一次领六个月吗？老人年金是一次领六个月吗？老农今天是一个领六个月，不是吧？所以为什么军工叫有这样特殊的待遇？显然有它历史的因素，有它特别的考量。不过回到一个点，就是说这样的改革到底对不对？这才是重点。对，如果政策是好的，那当然值得改；不好的改，当然我们要骂他嘛。可是回到一个点，这个政策的出发点是什么？也就是说，把这个所谓六个月领一次改成一季。或者一个月领一次的原因在哪里？很简单，政府的财政越来越困难了。因为你想想看吧，你一次就领未来六个月的钱，政府要先一笔钱给你嘛。那更糟糕是现在每次碰到这个领钱的时候，政府钱不够，那怎么办？要发行国家的债券去借钱来先付给你。换句话说，本来钱就在你这边可以生利息的，现在要借钱要付利息，又不能留下来当利息钱，然后就要付给你的。得到好处是谁？就是那个领的军工教嘛。可政府是两边烧啊，蜡烛两头烧。那所以从整个国家健全财政的角度来讲，当然这改革是对的，也就是从六个月领一次，而且先领改成季或者月领。如果这样的话，那很清楚嘛，这个改革应该坚持啊。那马总统不是一天到晚讲说，对的，我要坚持啊，要改革啊。可现在不是显然不是这样子嘛，哈。那我更没办法接受的是这个行政院长讲的话，他说为什么不能改，要维持原来的制度。他说两个理由，第一个，这挹注这个财库啊，这个国库啊，这资源有限，两亿十亿在他眼中不是钱呐、啊。讲难听点，你看有些县市啊，为了那个老人啊坐公车啊，一个月不能用完的票，要不然能够用到下个月啊，都斤斤计较哎。对。这是钱哎，政府没那么多钱啊，这个月用不完，我就不能上下个月去了，可能几百万几千万而已啊。我们的行政院长竟然连十亿啊，挹注财库财政这个有限呐、啊，没多少钱了、啊。坦白讲，对每个人来讲，那都是我们纳税的钱，能够省则省嘛。所以第一个理由说啊，对财这个国库的挹注有限，我觉得那个理由是很怪的。如果这边省十亿，那边省五亿，那边省六亿的时候，累积起来就是很大的钱啊。原来在我们行政院长眼中啊，十亿是小钱，所以不值得省。第二个他说啊，会影响到有些人的财务的规划。坦白讲，我没有钱可以多做财务规划哎。很多人连那个退休金啊都是抓东墙补西墙哎，对，连财务规划的机会都没有哎。坦白讲，政府啊对这些人财务规划怎么样，那不是政府应该考量的啦，那是你个人的问题啊。政府要付你钱，只是那个义务说，因为有退休金、退抚金，所以要付你钱。至于你钱怎么样财务规划，是你个人的事情。但这是要渐进式的改革啦，因为突然之间把大家钱都给这个变成半年的话，的确影响到某些人原本的财务规划。可是这个改革先沟通啊，先沟通或者给一个缓冲期嘛，也都不给。所以回到一个点，朝令夕改好不好？坦白讲，这个回到原点啊，我认为它不是从整个国家财政的考量，不是从国家利益的考量，也不是从全民纳税钱的利益考量，它是从政党的利益考量，而且更糟糕的是政党的选举利益考量。既然它是为了选票考量，那我们发现结果它两边都得罪了。突然间，大家发现哦，原来他们之前领那么多，而且是一次领。那这边他的原来的财务规划，或者要所谓半年领，突然间又要被改了又回来，大家也火大了。那既然他是选举考量的话，那我们唯一的方法就用选票告诉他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所以慧珠啊，那这进入到几公有天灾呢？你看退休的军工教被他得罪了，然后劳工也被他得罪了，这整个阶级对立搞不好又起来。我们要问哦，这本来这改革是对的呢，那你就给他要好沟通啊，你给那个缓冲期啊，结果不是。现在这里面要牵扯到什么？没有沟通的同时，新仇旧恨呢？这军工叫退休军工起工上面，老是拿我开刀，就表示什么？前年的时候，大家记不记得年终慰问金的事情？那时候是砍那个退休的军工价了，啊，不讲的就没钱啊，对不对？我这七老八老已经退下来了，你要砍的时候不跟我沟通，你又砍我的，之前来一个，现在又一个，那我们就要问了两个哦，两个问题哦。第一个，好，那你现在紧急刹车了，票会回来吗？会回到你们国民党吗？第二个，那劳工那些失去的票，中间选票会跑掉多少啊？其实军工教是不分省级的，也不分党级的。我相信很多工教人是投给民进党的哈，所以我们看这个问题啊，应该要很客观公正来看。我的父亲是老农民，那我就讲我自己的例子啊。退
府会发钱给这些老农民，其实是非常紧张，因为他怕其他的人把他钱领走了，所以规定呢是本人一定要亲自去领。每年2月1号、7月1号，他把他汇到账户里去。如果你要去领钱，你就亲自要去领这个钱。我一定要当事人。对。那我的父亲后来年老了，他就住在安养中心，已经不太能够行动了。我就从台北坐车到中壢去帮他领钱，结果我不能领，因为说你不能够代领，必须要本人领。他可能怕不孝子孙啊，把钱领跑了，不给这个老农民了。我说那怎么办呢？我必须要帮他代领，因为他已经没有办法行动了。他说那你要得到里长跟退府会的证明，证明说你爸爸授权给你来领，否则你其他的兄弟姐妹也会生气。所以以我们目前来领这个钱，其实是非常困难的。好，那好啦，怎么办呢？我最后那一次呢，我也没有办法马上去找里长或退府会证明，因为退府会在桃园，好，那我父亲在中壢，我就是用车子把我躺在床上的爸爸载到我们的这个邮局去，然后在门口跟邮局的人说，我父亲来了，你可不可以来看他一下，证明说我没有把这个钱领跑了，不给我的父亲。好，所以就这样领了钱。我举这个例子，大家就知道要领这笔钱是多么的困难。每一次都要这样去领，每半年我就要把我爸爸抬出来，抬到这个邮局的门口，再请邮局人好心的这些承办人走到邮局大门口看一下，然后问说，哎，你是不是请你女儿来领钱？他说是，才能领到这笔钱。假设每个月这样搞还得了，那这样子这么困难的情况之下，后来很多人反映说，这批的老农民年纪慢慢老了，很多人都已经没有办法行动了。好，那我像我们这样把爸爸用车子抬到邮局去领的，这个不是每一家都做得到的，所以退府会慢慢有一点放宽。所以我要告诉大家实际的情况，就是说在退府会发放这笔农民的这个月退俸，它是非常困难，门槛很高，管得很严格的。那现在公教市场也管得很严格。对，你现在要让每个月这样子去领，我想他的这个发放的人员，你要请很多的公务人员去办这个业务，你要增加很多的人事费。对哦，怕成每个月就变成领12次，那那个行政费用什么人力？你要增加很多很多这个邮局、银行或者是相关人员的负担，你要增加很多年纪渐长的老农民他的家属的负担。所以我觉得政府在改革这个政策的时候，你完全没有考虑到政策的成本。你只是一些这些学者教授弹头学者出身的哈，那运气好跑去当了官员，你就在家里随便去规划。所以我看到他说，这是我们的财政部长跟我们行政院的毛治国的这个副院长，他们在今年规划好了以后，哦，就决定要去执行了。那上个礼拜，我坦白讲，我们召开了一个黄国梁党部的顾问汇报，就有老农民站出来说，我们的这个退府会完全没有沟通，就突然发一个通知说，今年开始哦，我们还是每半年发，但是明年就要3个月发一次，后年呢就要每个月领。他们就说这是增加我们的非常大的困难。他们气得说要票不给林胜文，然后投给柯文哲去了。你之前没有沟通，也没有问我们这样行不行得通，你就告知我们说已经改了，你们就要遵守。所以他们非常的愤怒，觉得说，这样子的行政不便民，我们现在就是要讲政府的效率，行政便民。你如此的行政不便民，化简为繁，而且刁难我们的这些国民啊，资深的农民，然后呢也没有经过任何的沟通，因此他们提出来一些这个反弹的意见。我们呢，党部大概应该有去反应，所以今天就做这样一个转向。我现在要讲就是说，这样的改变其实真的不是要去图利这些老农民，说你一个月领跟半年领，你多了300块的这个利息。我觉得这个真的是要从便民的角度、人性的角度去考量。问题是现在得罪了，金工教推了，金工教也得罪了，现在劳工也得罪了。所以啊，这个行政院在干什么？我真的不知道哎。本来大家觉得这个事情几十年来就是这样做，就是这样发，没有问题。现在突然改变了这个挚爱难行。又要改回来，然后又被人家骂说你图利军工教，军工教也不感谢你啊，因为你根本就是在扰民嘛。所以我觉得这个行政院呢，不知道谁要站出来负责一下。哎，不过立宏啊，其实坦白讲哦，行政院一年如果这样可以帮我们省2到10亿的利息，对老百姓来讲是件好事啊，而且很难得哦。其实行政院这一次在推出这个案子的时候，有想到说，万一一开始这些退休军工教受不了，他怎么办？所以他才提出计领，然后2017年之后可能改月退嘛。哎，结果一些反弹的声音出来之后呢，我们突然听到
四个小时之后大转变啊。其实在联合报有这样写啊，他说其实呢，当这个政院昨天下午还在极力辩护的时候呢，有来自政院体系外突然的一个关切呢，改变了这一切。到底政院体系外谁能够改变江宜桦呢？这就奇怪了，会是马总统吗？但是我们带你来听听马总统当初怎么讲的。他说这个年轻改革已经走到悬崖边，他不能不出来管一管了。就他到底怎么管的呢？我们先来回忆他当初怎么说的。如果现在不改革，火车还是会向前开，而且在我任内不会坠崖。但是如果我们不及早来搭建跨越悬崖的这个大桥，在我卸任之后，未来这一列火车一定会坠崖。我身为总统，不能够坐视不管。马总统不只说他不能不管，而且你还记得吗？那时候马总统说，我民调低是为什么？是因为我改革改得好啊。而且呢，所以因为这样子，就是我民调低，我也要持续改革下去啊。那现在呢，坦白讲，受影响的是35万人，可是这35万人当中，有很多人是识大体的哦，觉得可以帮国家财政省下一笔钱是不错的事情，他们愿意牺牲的哦。所以面对这么小的这个反弹声浪，你马上转弯，请问你改革的决心在哪里？其实，这个政府真是让人家觉得难以想象。怎么说呢？行政院的所谓的财政健全小组建议，就是军公教的月对份额发放改成每个月发一次。没错啦，其实从秦惠珠议员的角度来看，一些老农民也许觉得不方便，也许可能会增加行政费用。但是，如果因为这样子，其实政府可以省大概9亿多了，还不到10亿的这个经费啦。你增加了人事费，搞不好比那10亿还多。但是基本上，我倒觉得就是说，这个从很多地方省点小钱，也许就会变成一笔大钱呐、啊。更何况9亿多，可以做很多事情啊。哦，好，那如果说政府觉得这个财政健全小组的决议啊、哦，这个不好，那他们还可以经过内部讨论跟沟通。照理讲，请问这个所谓的月对俸改成季发变成月发，已经成为行政院的决策了吗？其实还不到行政院决策的过程哎、欸，是不是？今天连全系部都还出来呛行政院呢、欸，是啊，连两院之间，也就是说，今天根本都还没有形成决策，结果就已经因为这个军系或农民的这个老农民的这个反弹，你看国民党这个行政院可以在短短几个小时之内把这样的一个意见作废。其实在我们看来，第一个，请问本金有没有减少？没有减少哎、欸，不是砍你的钱呢、欸，少可能会少一点利息钱呐、啊，就是因为半年发你一次，那这半年还把利息算给你嘛？对，那现在每个月发给你一次，那你等于是这个利息少一点嘛，也没多少钱嘛。钢琴音乐讲的是差不多是300块嘛，是不是？所以既然本金没有减少，那为什么会引起这么大的反弹呢？啊，可能就是因为这些老伯伯真的老了，觉得每个月去一次很麻烦，啊，也可能改变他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理财习惯，而且没沟通啊，事先也不跟他们讲。好，但是我必须要讲的是，那政府到底对于你的政策研拟过程，你有没有做好应该做的动作？也就是说，现在这个没有形成决策，还不是行政院政策的这样子的一个动作，他是媒体，他是这个行政院的发言人在媒体上放了个话，立刻就龟缩进去，结果弄到后来，行政院发言人说：“我负责任。”天哪，这是什么责任政治啊？那是不是意思就是说，孙立群，你做一个行政院发言人，你在政策还没有形成之际，你就对外放话？那我真的提醒江宜桦先生，他刚上台没多久，记不记得他有一个江25条啊？江宜桦这个把这些行政院的这些部委首长啊、政务官全找来，哇，这个不能做，那个不能做，哇，江25条列好多啊。那你是不是要惩处一下孙立群啊？啊？你要负什么责任？我想问，这个政策到底形成了没？请问，还有第二个，到底是谁做的这样的一个政策？拍板是谁在拍板？到现在大家不清楚，弄到后来是发言人说我要负责，因为我可能话讲太早，所以行政院院长说啊，那不了，那就不要了。
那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垃圾决策？我真的不懂。发言人敢自己随便出来开记者会啊？所以我就说，这个行政院到底是什么行政院啊？好，这是第一点，整个决策过程真的令人匪夷所思。好，第二个，你看哦，只要老农民，只要老伯伯，只要国民党的这些退休军公教反弹，就是过去比较多支持这个国民党的这些退休军公教，只要一反弹，国民党就龟缩。刚刚我们看到马英九那个画面，就是这个画面，各位啊，哇，讲得豪气干云啊，啊，他说他退休啊要放弃领取18%，他说如果不改革啊，政府会倒啊，你看。政府如果不改革，政府会破产啊！啊，这是去年一月，他邀集了这些这个各包括考试院院长，包括行政院院长坐在他后面当人形立牌，还包括吴副总统全在他背后。好，那他宣布说要进行军公教的年金改革，还说、啊、这个改革啊做了之后安心30年呐、啊。结果请问？这年金改革方案现在在哪里啊？没有通过，没有处理耶。现在国民党一句话都不敢吭哎。刚刚那个画面大家还记得吗？说不要坠崖啦，我这个做总统的，我不会让他坠崖啊。结果呢？各位，你要看这个新闻的小标，你可能看不到，但是我念给各位听哈。马英九说不改革一定破产，我做总统的不能坐视不管。这话讲的真的是这么的斩钉截铁，我们还真以为马英九你要推动这个年金改革了。请问年金改革现在已经一年半，超过一年半过去了，什么案子也没有提出。关中说退休制度不改，台湾变希腊。所以现在我们就看了马英九政府就摆烂，让台湾变成希腊，完全不改革。为什么？因为选举到了嘛，他必须要巩固军公教嘛，所以现在只要是军公教稍微有一点声音，我们用选票教训国民党，哇，一听开玩笑，立刻龟缩、啊。只是让我觉得说，哎，那台湾有800万的劳工啊，你们的人那么多，国民党的政策什么时候去对劳工有利啊？从来通过的都是对财团有利的政策。你们劳工啊，看看吧，看看军公教多团结，看看他的票源，让他只要稍微喊一句话，国民党都吓到不行。尤其在选情低迷的时候，他更害怕，我任何一点这个风吹草动，那我就要失去政权。所以变得这些农民反弹，就可以让国民党随随便便这个政策可以拿出来开玩笑。所以我一直觉得说啊，这是什么政策啊？这是什么政府啊？我从来没看过一个政府是这么的忧残畏讥，但是他不怕我们骂他，他不是怕我们媒体骂他哦，他怕的是老伯伯，他怕的是军公教骂他。所以我必须要讲啊，他是一个军公教的政党，他是一个财团的政党，那现在表现得非常清楚了。但是我还是要讲，这种政策拿出来丢4个小时，立刻就噪声，立刻就收起来。我只能说，这个政府现在可以说是臭酸政府啊！这是什么样子的决策模式？很难想象有那种比卫生纸还不如的决策，就丢出来，立刻收起来，用过就丢。那这样子的政府还想打选举吗？你这样的政府还会让人民看得起吗？你现在好了。真的嘛？农民对你心情真的，我确实遇到很多老伯伯，这次说我老子不投了，火大了。不是因为这个政策，在这个之前就已经听到很多老伯伯说老子不投了。好，又来一下。没有，现在你这样一搞之后，你不是让劳工也觉得哎呦啊，老伯伯反弹，你们就在意啊，我们这些人在那边喊了半天，你们理都不理。所以啊，我必须讲。国民党现在的整个状况啊，其实是真的是在倒台啊，这个政府快倒台了。来，问一下洪庭了，是你们国民党是什么？这时候什么搬石头去砸自己的脚上，票一票一桶一桶往外丢吗？这不是只有军公教哦，这连劳工都生气了。我们要问，这里面军公教最多的是哪里？就台北市啊，跟台中市啊。所以你在讲说什么啊？连胜文民调已经落后了，胡志强民调落后，特别是连胜文，
军工教最大本营就在台北市啊，是办部门会票，把退休的军工教找来，就会场上不是在帮林胜文讲话，是炮轰马政府说，哎、欸，你在搞什么？那我们现在要问啊，现在紧急踩刹车了，哎、欸，怎么样？票真的会回流吗？所以我应该回归到几个面向来讲这个事情哦，就是说，其实政治就是管理众人的事哦。那我想首先应该要为军工教讲一些话，就是说过去的一个历史背景跟它的渊源，而造就了所谓的军工教退休金这样子的一个政策制度。而这样的制度在这几年来哦，确实刚罗老师有提到，就是说政府大家裁员欠缺的时候，会往军工教这个方向来做开导，但政府在订政策，这政策公布的流程哦，确实我觉得有非常大要检讨的一个必要性哦。也就是说，这个政策到底成熟了吗？他到底确定他要真的去落实了？还有他的这整个公布的这样的一个过程哦，千万还是要多听一些民意代表，还有多听一些就是所谓的这个我们讲的所谓市场，所谓你的人民，就是你的 target audience， 他们的一些反应。沟通啊，是连实际沟通都没有。对，所以这个过程，老实讲，包括刚才慧茹姐她也是，就是说基本上大家都在反映，就是说确实行政院在做这一点上面来讲，其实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在，就是说包括这样子的一个政策，包括过去我们谈到像米粉这样子的一个事件了。所以换句话说，其实现在的行政单位哦，其实某种程度官本位主义太重，你看到的是你所谓管制的部分，你看到的是所谓你做决策的这个面向，而你没有考虑到实际落实的状况。我觉得行政体系哦，在这一次的事件上，包括十二年国教，包括其实我们讲的这个军工教退休俸，某种程度是有一点点在帮倒忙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啊。我不会沿着讲这样的事，而这样的原因在哪里？就像我刚才提的，就说整个行政体系里面啊，其实我们的事务官啊，难免其实跟社会上在做这个决策的时候，应该要多去参考所谓的市场的概念，所以人民直接的声音，所以其实。应该这样讲，民意代表在这个部分上就很重要，所以行政体系跟民意代表这个体系啊，行政跟立法，大家都是政府的一份子，所以确实我觉得这个声音要多融合，而这样子对我们所谓国民党执政才是好事，而现在欠缺的其实就是这个部分，所以其实我不讳言，虽然我是执政党的参选人啊，但我也要在这里做一个宣示，就是说执政党应该勇于去多听一听党籍民意代表的声音，去了解真正的状况，而真正的政策的施行的过程一定要。再更严谨，这个过程、这个流程，还有你真的宣布的这个流程啊，必须要再更严谨一些，否则这样子的状况啊，所谓朝令夕改的状况，才会一直发生了。哎、欸，应王家，你每一朝令夕改，哎呀，踩刹车啊，他现在等于是承认说，我为了选举考量嘛，对不对？那我们现在就要问啊，你的判断，那现在踩了刹车了、啊，票会再流回去连胜文什么胡志强在国民党或前这边吗？第二个，现在国民党另外一个危机跟钱也是有关系的、啊，这是钱另外一个郭冠霖这个事情，哎、欸，郭冠霖公以上。他不是嘴巴会合起来的狮子，就今天又开口啦。伊讲啊，我本讲我给我退休会伫新闻局，即马给就伫省政府。哎、欸，他已经是个新闻，已经对，所以社会上已经在讲，就是这会是一个负数了。他一直在讲，所以一个军工教这个事情不处理好，一个郭冠英事情处理不好，哎、欸，人民就选票去制裁啦。郭冠英怎么会这么荒谬？谁有能力把他派去省政府？省政府是一个被要动下来的。之所以没有马上把它废掉，是因为种种的政治的妥协。那么，但是这个妥协就是说，这个省政府的功能，我们很清楚，它是一个形式，很清楚的。当时是说欲缺不补，要慢慢让它自然的淘汰。应该是这样哈。那么最后国民党尽量去栽培郭冠英啊，对不对？在我们等一下再探讨郭冠英这件事情。我们先就这个荣民，还是说军工教这个月退俸，那无长届代志，大家还不知道说。原来月退俸是半年一次的，哎，月退俸就是每一个月都领在月退俸嘛。对，本来月退俸是一个很快乐的事情，每一个人都不希望一次领，有人退休不希望一次领退休金，好，是希望每一个月领类似年金，所以我每一个月的生活会很安定，好，所以一般的人劳工都不希望一次领，希望能够月退俸，所以劳工没有问题，其他的老农都没有问题，每个月领都没有问题，为什么军工就有问题？啊，我们。我是同意啊，那秦议员说过，我们不要分这个所谓的啊对起哪一个党派，我们就事论事来讲这件事情。那有的是技术面，有的是价值面。国民党的改革到底有没有价值在引导？有没有个中心思想？你所谓的正义，世代正义在哪里？就刚刚大家都谈到了嘛，这个年金会让整个国家的财政崩溃。之前的哦，这个欧洲几个国家，希腊的、西班牙。都是因为这样所谓的待遇太高，导致整个国家破产了，所以引致的总统当时的马先生
会这样讲说，我一定要去改革，要让台湾安心三十年。但是那个事情现在好像风这样吹过，准鬼最没魂的对了，那就什么代志都没发生。那么就以昨天这件事情，朝令夕改至少还24小时，这个真的是傍晚，昨天晚报出来对不对？哦，而且这个晚上9点就改变了。所以我想很多人干嘛受骗了，这个傍晚令晚上改，晚上就改了4个小时，还不到24小时。那孙立群我看是应该是要去跳党最后了，孙教授回去当孙教授比较那个。但话说大家都在骂行政院，那行政院要不要检讨啊？这个院长要不要检讨啊？我想最后是院长要负起这个责任。这个内阁正在改组的话，我看院长顺便换掉。我们先看这个哈，这个是这个今年的5月8号啊，公务人员施行细则是有考试院啊。刚刚某一位同仁讲到说，行政院讲还要考试院会出来讲，对不对？啊，全系部现在不同意哦。对，行政已经说改了，全系部不同意。全系部到底是不是也是想要两面讨好？这个考试院发布的这个令呢，在这个第四十条的部分呢，就是有关这个所谓的月抚慰金呐，就是当事人如果身亡。做行做先啊，是一出了级加速继续领，啊，这个以前也是所谓的半年领一次，那这个部分已经修了，这个行政命令已经修改完成了，哎，对，是不是抓近一点哈？所以这个第二项，啊，第二项已经说将来就每一季发放一次了，已经改，这已经是修改通过的，考试院发布的，好，会这两个人的协调，好，所以如果抚慰金可以做的话，月退俸。往这个方向慢慢去修改，这是对的事情。是，但是整个的国家典章制度，还是整个的大的这个制度面呢？十亿可以做多少事情？没有多久之前，云林县两个国中毕业生暑假去打工，你想打工，又一个不到高中生的年龄的一个学生，他去打工，三百岁，16岁，他会领到最低工资吗？我都希望拿我回去查一下。啊，最近很多公安的事件，对不对？包括洗大楼的摔死了，这些事情都有啊、哦。我都觉得这些都要去劳动检查。那、哦、像这样的两个小类似这样的多少弱势的小十亿，可以让多少青年学子不需要暑假去打工，就让他们真正去过一个快乐的童年。这不要随便讲说十亿不是钱，十亿不是钱，我当下的中三点半中戏啊，哦，多少弱势者。所以这一点我们是要强调的是说，第一个马政府的决策机制，这样的事情如果不是马总统在行政院长之上的，你给他打电话，有可能改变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在宪法里面是最高行政首长的行政院长的这样的一个决定吗？所以马政府的决策机制到底是怎么样啊？那你说既然抚慰金都做了，我是同意的，唯一一点就是说你应该去沟通，我认为农民军公教公务人员都是爱国的，都是会了解国家的处境的。如果你后挖个拜头啊，尤其军公教基本上的所得是包括退休所得，比起现在苦哈哈的所有行业，点一间一间乖，事业一个一个做，而且贫富差距那么大，看起来股市的融景你觉得很好，觉得是融景。你看谢金河是最了解股市的，他说这些都是外资赚去的。对不对？有的还是假外资的，所以本国的这个财富分配很非常严重。所以要如果用这些事情来向我们军公教的这些好朋友拜托恳求，说我不得不这样。那总统、行政院长，你都像奥巴马，到处去宣传你的健保改革，三十年没有办法处理过的健保改革，你通过了，让3000万、4000万没有健保的人有健保了，对不对？不过委员要恳求这军公教人员，那谁来恳求劳工啊？从来没有人恳求过劳工、啊，恳求他们接受这样的改革。但令人不解的是说，其实从半年领一次改成季领一次，改成月领一次，这么小的一个改革，这个政府你都推动不了，4个小时就缩回去了，老百姓还能够相信你改革的诚意吗？而且我觉得从政治面来谈，更奇怪的是，照理说你在选情要推这个东西的时候，你也知道可能对选情有一些影响啊。那照这个媒体报道，3月28号你就做成了决议，4个月之后呢，你推出来这个东西，那这个4个月中间你到底在做什么？你真的连沟通都不要吗？你现在不是知道自己的选情很危殆吗？那这个政府老百姓就会觉得你存在干什么呢？我刚聆听应云兄的谈话，他蛮适合当行政院发言人哦，谈得不错、啊、他以前当过他是秘书长就等于是发言人呢、啊、国民党可以借鉴了、啊、如果监察委员的人士都可以从垃圾桶捡回来，
任何政策从垃圾捡回来，有何不可能？就叫垃圾自动分类嘛。真正理由不是你们所看到的。我有个助理，他爸爸是老农民，非常热心，经常北中南跑遍农民之家，看他的同乡同胞。真正的理由不是在这里啊。真正理由，我讲出老农民的主流想法。过去每半年领一次，现在变成三个月领一次。他们认为，领三个月以后，第二个三个月有人会死掉、会死亡，所以要省钱嘛。哎，他们的认知跟我们不一样啊。以后每个月领，比如一月领，二月死掉，那可省十个月啊。真正原因反弹在这里，去问农民之家，这才是主流民意啊。情绪反弹在此啊。他们认为你们咒我们死是不是？哎，要抓住问题核心的哈。反映给孙立群或行政长听哈，这颁布的决策大家应该很习惯吧？云霄飞车又来了吧？大家再做一次，正所税回到原点了，刘玉如毁掉了，工资问题王如玄毁掉了，死刑赔掉一个王清峰啊，所谓王金平的官说赔掉雍北啊，我看到今天。看到江宜桦在行政院会发言，我看了为之，这敢正经哎，一共替蒋伟宁很心疼了、啊，是吗？心疼吗？免给先给打，紧给先哦。跟论文造假无关，当然是国教十二年嘛，对不对？找个理由让他下台而已嘛。哎呀，国民党哈、哦，这种做法真是哈、哦，引用美国人管理一句术语。铁达尼号要沉没了，在铁达尼号上面研究家具怎么摆设，又开始在摆来摆去的，不是吗？领导是做正确啊，你要面对这个，不管月退或季退或是年退，你要做正确，要思考，这决策做正确，做更好，不断突破，表现杰出，这是领导四个要件啊。我倒要替连胜文讲一些话了，民调低，好像不能只怪连胜文啊。这个政治大气候如这个越退者，马总统、江院长，你们要承担责任，不要推给连胜文了。当然，连胜文自己的表现叫小气候，不要承担责任了。也就是天龙国有马英九、江宜桦跟连胜文，叫做三台效应，不是吗？这个礼拜啊，耶鲁大学的礼台校举行校友会，我相信。这个行政院长江宜桦会去演讲，我要请教这些耶鲁校友啊，对，江院长是耶鲁政治学博士啊 ，PhD 啊，我要修改 PhD 的定义啊 ，permanent head damage 头壳永久坏去啊，他在台卡架边啊，孙立群先生，我当然佩服你啦，你是替院长挡子弹了，我当然知道了，全世界有发言人为政策在负责的吗？有啊，尊立权。对啊，对啊，颁布了啦，又来了。怎么是发言人承担责任呢？有吗？美国人有一句话 ，Don't kill the messenger。就像《三国演义》的曹操，不要生气、愤怒就把传令兵杀死啊。这个结果很严重啊，深蓝铁票生锈，产生怨恨；深绿铁票产生嫉妒跟憎恨。光荣出身的记者啊，我们为什么没有越退凤啊？为什么你没有呢？哎，这是两头落空哎。好，我要恢复大家记忆，大家都失忆了。有没有记得2012大选完过完春节以后，我说过了，墨菲定律开始了，每天状况又发生了，最后状况发生了，瓦伦达现在走钢索了，所以大家要开始恢复了，开始做营销位置，安全带绑好了。这不是要回到我们的当初最大不想想的油电双涨以来的又来了吗？又来一次是不是？是不是？哎，是不是温度太高打摆子？那集又来了，他跟着你打摆子是不是？这种决策的不一致，马总统、江院长，你们要我们陪你再玩一次吗？你可能会失掉选举啊！这问题，请大家一起好好冷静思考。好，现在一定很多人在问了，政府的这不是朝令夕改，四个小时就可以改，那以后人民可以信任政府吗？甚至哎、欸，一个人辛辛苦苦一辈子退休了，你那发放方式或者什么年金，喊改就改，事先也不沟通，这个有诚信吗？这个我们问题要去追，这个问题如果政府不好就痛定思痛的话，
人民不是用选票去教训的，以后人民跟政府之间，你信任感到底到什么地方去了？一样啊，现在选举啦，民进党人家已经喊出来了，十个县市至少领先10%的，就国民党现在是什么票？一个桶子这样一直往外倒的同时，连胜文自己是不是嘴巴也一直在讲错话？包括一个胜利连线，到底搞清楚了没有？连胜文跟朱立伦为什么到现在不能连线呢？来，我们请信号帮我们追一下。首先呢，真的要跟所有的各位观众讲说啊，真的要好好支持我们年代新闻追追追了，因为说真的，我们的摄影棚呢就在台北内湖区，所以从我们的来宾呢到我们的制作团队啊，要到这黑压压的内湖来录影，真的是不太容易。为什么会说这黑压压的内湖？谁讲的呢？就是国民党的台北市长参选人连胜文嘛，他告诉大家说呢，他发现啊，这内湖南港呢到了晚上就黑压压的一片，而且没有超商，也没有传统市场。但是你要知道的是呢，这句话呢现在引发了后续效应了。我们都知道台湾的网友呢非常有创意啊，所以就大搞哭手啦。来看看，这就是他们网友眼中啊连胜文怎么看这内湖南港区？先来看到一个黑人在做运动啊，他们就说这个叫做南港运动中心啊。而另外呢，摆地摊的这个部分呢，也就是港湖区的便利商店，你会发现能有多酸就有多酸。而网友要表达是什么呢？也就是说，这连胜文来看这内湖南港呢，感觉起来根本就是一个原始部落嘛。那么为什么会晚上就黑压压的一片呢？原因是因为呢，在这内湖南港的居民呢，也都是原始民族嘛，这黑黑的看起来当然是黑压压的一片啦。不过现在呢，连胜文对外表示说啦，其实都是特定立场的媒体在恶意扭曲啦。所以他不愿意再回应，甚至呢，台北市的大家长郝龙斌也来替连胜文说话。他说：“这连胜文呢，其实讲的没错啊，因为连胜文讲的是内湖四期跟五期的重划区，还批评说啊，就是媒体呢不了解状况。但是很多媒体就觉得，好像是我们郝市长比较不了解状况哦，因为其实在内湖区呢，很多的媒体总部都在内湖区。而这番话一讲完之后呢，马上就有媒体搞哭手啦，也摆了一个破房子的照片啊，告诉你媒体总部就在内湖。我们当然知道呢，其实现在呢，连胜文在台北市的民调数字啊，真的是不太好看。那么现在呢，又平平事业的状况之下呢，对民调当然是没有加分啦。所以有人就在问啦，难不成真的只能靠胜利连线了吗？但偏偏呢、又传出一个消息说，这胜利连线呢好像变成胜利断线了。但是连胜文要告诉大家哦，他说啊，其实是因为现在气势非常好，当然有人就会见缝插针嘛。而这个话一讲完之后呢，所有的断线马上又连线了。因为在今天传出一个消息呢，在下个礼拜三，也就是23号的时候呢，在国民党的中常会上呢，这胜利连线要来提前启动了。朱立伦啊将会跟连胜文来联合造势。但这消息一出呢，国民党马上跳出来否认，表示说这是媒体误传呐、因为一切的规划呢都还在整合当中，所以目前是没有定案的。所以我们就来看啦，到目前为止呢，说真的，如果想要靠胜利连线的话呢，恐怕还要再等等。那么现在的连胜文频频失言是怎么一回事呢？因为仔细回想哦，除了这内湖黑压压之外呢，在之前呢还讲过了郑成功来台北啦，或是新生高地下化呢，有人在讲啦，其实啊坦诚说自己讲错了，口误了，并不是这么困难。因为说真的，这些话都是你自己讲的嘛，怎么老是在怪是媒体扭曲呢？而且说真的，见缝插针，要插针也要有缝才能插呀。我们就来听听看连胜文到底是怎么说的。现在我们可能气势比较好，那么选举情势比较好，所以一定很多人会见缝插针，那我们也会特别的小心这方面。执政连胜文为什么每次一定要硬碰回去呢？连一个胜利连线大家看到没有错，是断线啊，那你为什么要讲说我气势很好，有人一定要见缝去插针？就是看到的断线断在什么地方，赶快把它接起来，一样嘛。内湖那个事情，如果是失言讲太快了，承认道个歉说啊，我说的是部分地区四期五期就好了，为什么都不认错呢？其实跟这个政府一样啊，跟中央政府一样，就是说有错了也不会认了、事实上我再补充一下，就是朝令夕改其实不是一天两天的事情，一天到晚改。如果各位还记得的话，谁说要把米粉改成炊粉的？然后半天就改了，对，媒体就变成文宣，文香变成文宣。这政府真的没事找事干，而且是该改改的不改，不该改也改，对，改了之后一天到反弹，马上就改回去了。同样道理，连胜文是同样的情况，你说错话就说错话嘛，是啊，不了解是不了解嘛，硬要凹，然后就说媒体听错了，那我们就把他讲话重新再听一遍，那没有听错啊，对，那到哪个地方出错？很简单，就是他硬凹的个性，天下有错都是别人的错，绝对不是自己的错。那回到一个点啊，这个事实上这个所谓的内湖黑压压啦，没有便利商店等等啊，它只是凸显一个事实，也就是说连胜文对市政的了解程度是非常非常低的，换句话说，他的生活经验里面可能都是在某些地区，什么新义计划区啊、地堡附近啊。我坦白讲啊，地堡附近晚上才是黑压压的，那边生活机能也不好，基本上没有什么人在附近出没的，因为搞不好会被保全赶走啊。所以他可能认为台北都长一样子，所以他讲说，你看内湖地区是黑压压的。但是回到个点，就是说，我们真的很想了解，就是说，连胜文做一个市长候选，到底花了多少时间在做市政的了解跟研究，然后同时提出那个政策，目前看不出来了。真的看不出来，那连胜文他这个市政的这个不熟，只会透过他每次讲的话里面被大家看到、听到，
那这个不用去反省一下自己吗？我常讲就是说选举啊，经常是谁犯的错越少，谁胜选的机会越大。可是从连胜文正式宣布要参选以来，然后赢得提名以来，几乎在不断的犯错，有时候是小错，有时候大错，什么时候会压垮这个骆驼啊，真不知道。那坦白讲，有时候这个网友比较毒舌一点点啦。我看到更毒舌说他本来是神猪，现在变成死猪不怕滚水烫，因为他讲错了，所以怎么样讲错都不是问题。然后反过来讲，媒体上对柯文哲比较这个度量大一点，他讲什么都没问题。的确好像有这样有吗？有这样不公平吗？我觉得这不是公不公平的问题了哈，就是说媒体当然是找梗嘛。当你讲出一个大家都觉得会掉下巴的事情，大家会觉得说啊这么有梗啊，哎，原来你对内湖的理解，然后没有传统市场，偏偏台湾的主要媒体通通在内湖地区，对，所以他们抓到这个东西哦，我跟各位讲，如果一般民众听到这个可能不是新闻，他说哦听过就算了，下交管，可能媒体听到这个啊，哎开玩笑，原来我们住在黑压压的地方，我们住在完全生活机能不好的地方，媒体会注意到这个梗，对，那为什么呢？很简单嘛，表示你对媒体的语言运用也有问题嘛。回到刚才讲胜利连线的部分哦，我们先问个问题哦，就是说胜利连线这个概念是谁先丢出来的？不是朱立伦哎。是朱立伦宣布要争取连任之后，台北就先喊出来胜利连线了。要是我朱立伦也不高兴啊，你没跟我打招呼就出一个胜利连线，而且应该我带头，怎么是胜连胜文在前面，朱立伦在后面啊？是啊，至少要朱连啊。好，那这个不管怎么样，就是说你不跟他打招呼，突然喊出一个连线，好像硬要把你拉下来。可是我觉得胜利连线啊丢出来之后，更凸显一个问题，表示连胜文需要别人扶才能够起来。如果自己实力够强，然后觉得有机会靠自己的力量就能够打赢的话，坦白讲他不用喊什么连线。朱立伦会喊说我要喊跟别人连线吗？不用，因为他认为他有自信。但结果是不是这样我们不知道了，但至少候选人要展现自信是一定的。可是啊，连胜文一直在炒作什么连线啦，然后跟朱立伦要联手啊，只是不断在暴露出来他没有信心，他需要靠别人拉台才能够起来。连他爸爸都请出来，连马英九都请出来，连跟他没有亲戚关系的，也没有任何特别关系的朱立伦都要把他请出来，可见他对自己的选举的未来啊是相当悲观的，相当没有自信的。那这样的话只会加深人民对他的看好度，是不看好的。来来来，让洪庭回应一下啦。哎、欸，老蒋，你们要非常注意这个议题。内湖南港晚上黑压压一片，这些不是网络啊，整个媒体看起来是整个是烧起来，是激素在发酵啦、啊。我们要问的、欸，老实讲，依照连胜文那个程度，而且老蒋，哎，内、欸、湖南港人口加起来大概五六十万、欸，哎，大概是基隆市的两倍大，但大家一般的理解也知道说他讲错话嘛，你讲应该是部分嘛，但问题是你把原文调出来，你当初讲话就不是没有部分啊，那你就认错嘛，就是当初我讲的太快了，或者我口误，哎，你这个都做不到吗？现在大家生气的不是你口不口误，是后面你说一直激硬凹的话，人民就更生气了、啊。我想这个部分哦，我确实没有要硬凹的这个发言哦，但是就是说媒体怎么样去把他说过的话啊、哦、去做一个解释，我觉得这个诠释权的部分大家要探讨一下，就是说。我们回过头来看这件事情，他是在哪一个场合去讲这件事？是不动产中介研讨会。那在这个里面，他开始讲，他讲话就像现在媒体我们板上写的这个，很多人搬去内湖南港，发现生活经验不够，晚上黑压一片，然后于是说这里没有这些部分。他其实是在行塑，就说过去的一个经验。所谓就是说这是一个个案的一个经验，也就是说他讲的，他其实在强调的点是什么？是政府在区域规划的时候有没有跟上这样子的一个速度，有没有认知到市场发展的速度要跟上？其实他强调的，我觉得是这个部分，在我的认知里面，我认为他是在讲这个东西。也就是说，那确实这个话他有没有说？有，没错。可是你怎么看这个部分，跟你怎么去解读？我觉得媒体在解读这个部分的时候，内湖确实没有很多地方没有黑压压啊。对你，他讲的是过去的经验，也就是说这个从化区的发展过程之中，在发展的这个过程之中，确实一开始的状况是这个样子。也就是说，政府的速度有没有跟上市场发展的速度？我觉得这个部分是可以用这个方式去就这个点去理解。我们现在在看，确实你看像四五期从化区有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像所谓的这个南港巨蛋的这个部分，有这个部分的这个。我打算一下这个我们洪庭这个哈这么帅哥了哈，不敢不敢。这个你看哦，这个郝市长是替这个林先生在圆哦，说他没有讲错，是，然后他来解释说是内湖的四期五期的从化区啊。但是我们现在的人，一般人，他现代的仲介业是在四期五期那边还在进行中的地方就在从事仲介业，还是就整个这么热闹繁华，地价普遍上涨，好，整个房仲产业是这么样的欣欣向荣的这样的一个行业在讲话。所以
那个立即的现场的大部分的房仲业一听到他讲这个话是抓起丢啊，哎，来湖南港是这么水的一个欣欣向荣的所在，已经规划好的地方有这么多的菜市场，哈、哦，啊，东湖市场、西湖市这么多的大卖场，对对对，哦 ，Costco 都有啊，对不对？那这个地方是这么好，我做生意很好做的地方，你怎么说它黑压压的？所以怪不得媒体会把它变成是整个非洲的那个样态，哦，非洲的样态，包括这个。这个媒体的总部是一个茅草屋哈、哦，然后很多这个啊健检中心是非常体格非常好的。我觉得确实委员刚讲的这个部分没有错，你不能拿现在的状况去讲说过去的历史经验，这跟诚实无关。他提的东西是过去，你现在拿现实的话，然后卡到他后面去讲这个部分。那么郝龙斌，我觉得这个东西，我觉得这个东西有一点。如果郝市长现在是对的，是在现在是讲现在的状况，不是他讲的说是没错，是讲。四五期从化区，他没有讲说是现在，是过去发展的过程。而且我认为他提的部分是，所以你认为是现在扭曲了？我不应该讲说是媒体扭曲。我觉得这不是媒体扭曲的问题。Uh-huh. 话是不是他说了？没错，有讲这段话，只是这诠释的方式， uh-huh. 你不能拿他讲过去发展的历程，然后你讲说现在的状况拿来做对比。Okay, 你现在讲的更严重了。我觉得这个部分不是这样子说。市长在帮他讲，如果是四五期，或者是我觉得每个人对他这个的看法有他的诠释的部分。那我用我过去的经验，你说的是过去，因为我坦白说了，因为我现在不在竞选总部里面，那我其实是以过去的方式，我认为盛文要凸显的部分是这个部分，因为其实整个盛文参选的意义哦、喔，那我在请教他过去背上业界的经验哈，他很强调所谓政府的发展哦、喔，要跟上民间企业的速度，这个部分是整个参选的，我觉得他参选的一个最大的一个意义啦。那政府发展的速度要跟上民间发展的速度，那其实在提这个部分的时候，就像我刚才讲，不动产中介业者。你要跟不动产中介业者讲的部分一定是这个部分，为什么？因为这个产业如果要欣欣向荣，必须就是说完整的区域规划、区域整合，这个速度跟上了，坦白讲，房地产的业才有可能发展的起来。哎，洪庭啊，这个内湖房价已经够贵了。我不是，我没有在讲房价贵不贵的问题，房价的议题，我觉得那是另外一回事。就怎么样去处理房价的议题，我觉得那是另外一回事情。但就现状来讲，他在这个场合里面讲了这个部分，就是说我针对这个族群我来讲，就是说过去的一些。经验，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做一个那个，而不是说他有讲这段话，没错，但你不能把它，我觉得应该是整段话来讲。今天如果这整段话大家把它看完了，那懂得他讲这个东西的前因后果，那我觉得会相对来讲比较是还原事实的。我实在是不要为难洪庭，我们还是就是这个，你看连胜文先生现在今天讲说，在这样的状况下，他说那当然是因为现在我们气势比较好，选举的情势比较好，就有见缝插针，哎。一个候选人在这一般来讲都会说哀兵必胜，对不对？你在这个时候你还讲说你是气势比较好，好，所以好像媒体都故意误解你。你郑成功的事情、新生高架道路的事情都一而再、再而三，啊，现在不是在讲房价，所以就整个一般的整个内湖南港的，所以有个居民、台北市民，他的感觉内湖南港是现在欣欣向荣一片，这么美丽的地方规划那么好，对不对？甚至都不好找这个，要找一个房子都很难。所以你在这样的状况下，你说他啊、这个没有，哎、这个没有这个超级市场啊、没有这个黑压压的，所以我就网友这个谢立胜先生给大家看一下吧，大家是不是？哎、来导播这么照一下，所以这个所以说地堡变成那个地堡，就安全好，安全家有传统市场，有便利商店，有这些所有东西都够上来了，对不对？这个对照这个我们黑压压的内湖南港，所以说很可笑嘛，所以。所以我觉得观众朋友应该去思考，就是说，坦白讲，任何一个人在，怎不会去讲这种话？坦白讲，内湖黑压压一片，没有传统市场，没有便利超商，没有超市，这有可能是一个人会讲出来的这种这个部分。他不会去用这个方式去凸显说现在的现况是这个样子。你去讲说过去的发展经验这个部分，我觉得它的前因后果是这样。我觉得观众是要。就是把整段，我觉得要整段的这个部分，你不能把它讲过去的发展经验，然后拿来说是现况。洪庭，事实上他只要在讲话的时候，他承认第一个承认口快或者口误嘛。那他讲话的时候，像你说的，可能讲过去或者讲是部分的内湖南港，那问题不就解决了吗？我们在提醒，哎、欸，历任的总统、历任的行政院长，哪个没有讲话讲太快口误，后来去承认的？现在他都有机车凹下去，哎、欸，这连中间选民到时候都用选票去制裁、啊。我觉得讲口误跟凹这部分，我觉得有点过头。就像我刚才讲，就是说讲媒体扭曲这一段，我觉得也不是。其实
有没有这件事情，有讲这段话，只是诠释的方式不一样。我觉得那个是切入角度的问题。是，所以到底是连胜文自己失言了，他真的干脆承认自己口坏就算了，还是真的是我媒体太坏了扭曲他？我觉得刚罗志正老师啊，我们先来看一下那个胜文之前讲了些什么，你再看看他的回应，到底是我们观众朋友好好想一想，还是连胜应该自我先反省一下好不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啊、哦。比方呢，这个连胜文呢发言的时候，他说啊，300多年前的郑成功那个时代开始一路往北走，第一个落脚的地方呢就是万华，所以呢就引发外界质疑，说郑成功有来过台北吗？没有啊。结果连胜文回应说，我是台南人，我非常清楚郑成功跟台南的关系，我是指那个时代，而不是指郑成功那个人。如果有人刻意扭曲，我也习惯了。哎，听起来连胜文这一段似乎有点道理哦。然后我们再来继续来看了，当时他到日本去访问的时候，他就说他希望呢能够仿效这个日本高架桥的地下化，把新增高架桥来地下化，就人家就质疑新增高架桥底下有排水沟，大排水沟，哎，那以后是不是要开这个潜水艇，还是要发展水上摩托车呢？好了，就连胜文就回应哦，说呢，河川的下方呢继续挖隧道、哦、是很有前瞻性的想法，日本就有潜力，这值得参考的，你们搞清楚再骂嘛。然后呢，很多人说这个内湖南港呢晚上黑压压，没超市，没传统市场，连胜文还加了一个没超商哦，他说于是呢这个生活机能问题就出来了，我们外界就质疑了，南港跟内湖晚上有黑压压的吗？连胜文就回应说，我没有讲错啊，都是特地媒体恶意扭曲、啊、好了，我不再回应了。然后连振英就突然缓颊了，说连胜文是指内湖的450期，是因为之前他就听着基层民意，所以他是反映了地方民众的心声，说确实有民众是跟他反映了。不过我就要请教力宏了，其实不只是你干脆承认就算了，而是连胜文的第一个反应跟刺猬一样啊，总是说你看你们又在质疑我了，都是你媒体在扭曲，所以他现在是怎么样？怎么感觉上有点被害妄想症了？我想如果这是一个气势好的人啊，就如同他今天讲，他觉得他气势很好啊，就不会有这样的反应。其实我觉得，在这边，我真的希望说，徐宏庭作为连胜文的好朋友啊，其实请他自己先稳住吧。哦，你看他最近讲多少错话，等一下我们再慢慢讲啊。其实这个作为连胜文的朋友跟这个过去的特助啊，我今天发现说徐宏庭真的是这个朋友难为啊，做连胜文的朋友真难为啊，辛苦了。马英九讲鹿茸啊，就是这个鹿耳朵的毛啊，这个事件之后，其实总统府有承认口误啦，讲错了。总统府已经承认多少口误了，对，承认就好了嘛，错了就错了就认了嘛。虽然鹿茸是鹿耳毛这件事情其实是太好笑了哈，但是他终究还是讲口误嘛，所以我倒觉得就是说讲错了承认，其实那反正被笑一笑嘛。现在大家看到政治这么没有什么让人家有这种正面的或者比较欢乐的点，就反而就变成枯手讲错话就变成大家比较喜欢的话题。所以呢，偏偏就是说连胜文说内湖南港黑压压，你知道这颠覆了大家的这种想法，就觉得那还安呢？你有没有到内湖走过？你有没有到南港走过？其实刚宏庭的这一番话，说是讲到以前的事情，以前就是说政府的政策没有跟上民间发展，我就其实替宏庭有点担心，因为过去政府，你知道内湖南港那是马英九最自豪的，对，马英九跟郝龙斌哈，这十几年下来，尤其是马英九。他到现在只能讲，你看我内科做得多好，我南港唯一的软体科学园区做得多好。他唯一能够去敲锣打鼓，就是他认为内湖南港这软体科学园区他做得最好。结果你们现在又讲说，这过去政府的这个区域发政策没有去赶上民间发展，这是一个很强的话术的方式哦。但是应该这样讲，就是说跟不跟得上这个速度，这不是在否定过去的做法，是说这个速度如果可以更快，政府的施政如果可以更贴近民间，我觉得我的意思是这个。不是啊，宏庭，我相信连胜文知道内湖南港是有超商啦，只是我觉得不会有人不知道内湖南港没有超商的问题。是，那是我们过去所以我就说，其实讲商店对，不可能不知道这个点。讲错就讲错，所以我觉得讲错。刚鹿茸这是一回事，我觉得鹿茸的部分拿来类比四五七同样是这件事情，我觉得太 over。恶意扭曲，没有，我没有说媒体恶意扭曲，我说拿鹿茸这件事情去对比，说这件事，我觉得这两个有它的这个整个这个样本的差异性，不能这样好了，没关系啦，因为其实真的宏庭难为了哈，所以我是充分体谅的一个角度下，其实林胜文先生啊，我觉得他的整个表现其实糟心啊，
就是说本来以为就是说他的这个他的身段比他爸爸柔软，他讲话的这个口条比他爸爸过去还要好，所以我真以为说，哎，这个人出来选举台北市长，大概这个椅子已经从他宣布参选，大概台北市长椅子坐三分之二，结果想不到现在这椅子越坐越小，可能那椅子都快滑走了，啊，为什么会这样？好，其实我倒觉得就是说，你到底对市民了不了解？你到底对庶民生活了不了解？其实李登辉也讲话了，其实李登辉就说了一句话，就说：“哎，林胜文哦，阿赫米啊，加个唔知啊，背谁的心哇哇，这下子，你知道那个这种所谓的这个权贵跟庶民的差距，其实又被定位出来了。好，那林胜文的团队最近其实是怪东怪西，好，譬如说像柯文哲找了姚立明要当他的竞选总干事，那我们林胜文就讲：哎呀，难怪嘛。”这你看看，这个姚立明过去这几个礼拜了都在骂我，好，那感觉起来就觉得没有那个，就是没有那个高度跟气度，其实不需要去。他有正式讲这个话？有。他今天阵营里面有人发这样的言？不是，今天他接受电视台访问，讲这样的话，啊，所以我都觉得说他的怪东怪西，好，就他不是那么，照理讲啊。你的竞选阵营其实是，尤其竞选步调要沉稳，嗯，好，尤其国民党在台北市的基础是非常非常雄厚的。我一直说国民党的这个地方基层虽然这些年在空洞化当中，但是北北基还是最强的。好，所以在这样子的一个国民党的基础之下，为什么连胜文的民调始终是拉不上来，而且甚至连胜文的这些一举一动都会反而变成大家哭手或者是取笑的这个话题。其实很多时候连胜文不要去怪特定媒体扭曲，因为你去怪说是特定媒体扭曲，不，所有媒体都在报这个内湖黑压压，然后你没办法去区隔说到底是哪个媒体扭曲。好，所以我倒觉得说这个还是应该还是讲它有一个前因后果。确实自由时报在一开始的这个部分上来讲，自由时报是断章取义，那后面后续电子媒体的这引发了这个效应，我觉得当然确实没错，应该这样说。阵营里面确实我们要去理解，就是说跟媒体这部分的语言跟他的这个模式，郭宏庭应该会去看一下他原本的这个讲稿了哈。我相信，我也希望说大家能够真的把整个原样稿还原开来，包括前因后果。其实你要去怪自由时报也未必啦，就自由时报的范三重帮，其实三重帮长期以来跟连家的关系是很好的，包括他现在的被传出来的要当竞选总部的那个大楼，林玉玲提供的，而且还被扯出来说那个是宏盛建设跟捷运公司合建的那个东西，其实是将来会有一点争议啦，所以是劝连胜文千万不要再找那个大楼啦，哦，否则恐怕对他未必有利啦。那我们现在话再讲回来，其实连胜文这个时候他应该真的要沉稳住阵脚了。我一直强调说，你作为一个竞选者，你不要去怪东怪西，你不要去怨天尤人，你不要去怨媒体。开玩笑，媒体的这种话语权、诠释权，什么时候国民党的候选人会落后啊？国民党的候选人长期以来他最厉害的就是媒体的诠释权跟话语权啊，为什么会到连胜文手上就话语权、议题设定权都不见了呢？事实上，你看柯文哲他有话语权跟这个议题设定权吗？也一样没有，哎，好，也一样没有，哎，所以啊，我倒是觉得就是说，真的啦，走到今天哈，我反而觉得这连胜文真的劝他啦，我真的善意劝他，你先沉稳住阵脚，你先把你自己的部阵营里头，第一个以后我该怎么讲话。我昨天建议说，他爸爸以前都照本宣科，所以我们跑他的新闻都觉得啊，麦克天啊没意思，你绝对不会有新闻，哦。但是呢，我从来没出错。那我倒就建议说，如果这个时候你真觉得说啊，你在发生类似的事情被拿出来取笑，就以后就照本宣科嘛，暂时先照本宣科嘛，哦，否则我必须说，以一个所谓的这个胡大哥所说的这个是二代剑呐，好。连家的二代剑出来，照理讲他应该可以非常非常容易的这个带动国民党的选情，但是其实那时候我都觉得吓一跳，因为像徐宏庭大家都知道他做他特助这么久，他选
大安文山的这个国民党初选，他没有赚到，其实初选也选得很辛苦，好，所以说如果你今天你在大安文山这样的一个地方，照理讲你知道连胜文如果行情真的很好，其实徐宏庭他的民调一定，他的这个初选一定是很前面的。这个我必须要讲一下，就是说拿这个部分来类比说民调的这个支持度我觉得是有一些不够公平。但他一叶知秋啊，但应该这样说。确实国民党在初选民调的过程之中，国民党做民调的方式有它的这个差异性存在，有它的内部的方式存在。我觉得这个我过去念动物政治系罗志镇老师在民调这部分我觉得也可以去的。两个党做民调的差异性不能做这样的类比。所以其实坦白讲，我在选前我就已经知道我的民调大概就在这个地方，因为新人就是这个，新人的民调就是这样。当然，但是基本上如果连胜文行情好，我觉得这个其实你可以更好。我不并不认为。所以我基本上我是觉得是一叶知秋的问题啦。好。同样的，如果连胜文真的行情好，其实不要什么胜利连线呐、啊。你知道，来今天看一下这个照片，照片中的人是谁呀、啊？请看这个照片，朱立伦去台东啊，去做热气球跟黄建廷，就胜利连线还没成立，他跑去台东已经叫做什么胜廷连线了、啊。啊他这个有发新闻吗？没有，他跑去做热气球，结果呢，这个。有人就说：“哎呀，连胜文那不，这个在底下就在喊说啊，朱立伦选总统或什么哈，反正你想跟朱立伦，他在这个时候他跑到台东去，他为什么不在这个时候来跟你朱立伦啊？在朱立伦跑来跟你连胜文拉拉手啊？好，何以至此？为什么反而对于所谓的胜利连线，他总是采取比较稍微排拒的态度？很多时候我倒觉得就是说，请连胜文自己或者连胜文的阵营自己先。”沉稳下来，先了解我们现在的问题在哪里，不要怪东怪西，那也不要怨天尤人。尤其今天连胜文讲说啊，他把台北市长选举这一场选举啊，把它当作史达林格勒的攻防战。哇，史达林格勒二战最有名的这个所谓的这个东线的战士。但是我们想问的是，那到底连胜文你是德方还是恶方啊？啊？照理讲，他的大连舰队是最强的。你看他的那个阵营里头，联合报、中国时报、苹果日报的这个资深记者，现在都在他里头啊。照理讲，他里头有这么多的媒体人，对媒体的整个运作的步骤应该都非常清楚啊，也非常熟悉啊。怎么会弄到后来，这个一直在怪媒体扭曲我，媒体都不报道我们的事情，不都报道我们的好事情？这些时候只要想清楚，你的舰队，这个。最老实讲是最完整的，哦，国民党的基础在这里又是最稳的，结果为什么反倒是柯文哲这个杂牌军，就反正有点像俄国那个时候这个随便抓抓夫啊，随便弄来啊。今天姚立明说还要找施明德，很多扁民反弹呢，施明德要倒扁，你又要找施明德要来加入柯文哲，很多扁民在骂柯文哲啊，所以你要知道。你看柯文哲打仗好像没太不太有什么这个戏法，或者是不太有什么什么你不太有什么逻辑，但是就这样子打出一个行情出来，反倒是连胜文这么好的部队，这么整齐的部队，有这么多的资源给他，会打造成这个样子。史达林格勒，我都觉得用这种比喻啊，其实都看起来。这场选战，连胜文打得真辛苦啊！连胜文就喊说不公平啊，叫屈啊！那柯文哲常讲错话啊，都没事，他都 OK。为什么每次他一讲错话就被放大镜？真的有这么不公平吗？不过我要提醒一下，连胜文就从开始的权贵说，对不对？到后来什么川普吐你娘的事情，到这一次啊，他如果愿意去面对，然后诚诚恳恳的，像现在在投票，不是这时候你会不会讲话、欸？还要看你的态度，你讲错话愿不愿意认错？现在大家最气的是什么？如果政治人物不认错，那票真的是会跑掉哦。柯文哲也常常讲错话，但是我观察他讲错话，他有时候会收回来，然后他现在讲错话的比例就少很多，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学习跟成长哈。那连胜文这一次讲这个话，我觉得郝市长有站出来帮他去圆说，他是讲内湖四期五期从化区，如果连胜文够聪明，他就顺着郝龙斌帮他解套，就说对，我讲的是这个部分。我昨天可能没有完整的表达清楚，我今天再说一次，我的意见是如何如何。
我觉得这个事情就解决了哈、哦。那这个也不用洪庭帮他凹得那么清那么辛苦，所以你讲的跟郝龙斌讲的又不太一样。那到底郝龙斌讲的对还是你讲的对，我们也搞不清楚。等一下，等一下哈，我跟郝尚都等一下，等一下哈。让人家讲。所以我要讲就是说哈、哦，连胜文他其实真的要小心。第一个，他去的是一个不动产仲介研讨会。我们知道现在的高房价、贫富差距，本来就是受到大家很大的一个讨论。那连胜文去这样一个高度敏感的一个团体，他就要先准备好他要讲什么。好了，他到那边去，他最好的去谈一些房屋政策，甚至他可以借这个机会抛出一些让大家觉得受欢迎的、肯定的房屋政策，而不是你去那边没有演讲稿、没有准备，随便说说。我也不知道这个不动产仲介研讨会十二个区，其他区就不谈，光谈内湖南港是什么意思啊？我们台北是有十二个区啊，你针对台北的不动产业他们的困境，或者是房屋仲介业以及我们的这个建筑业的整个问题，你可以去谈怎么去扯到内湖南港。那讲到内湖南港，也应该做一些充分的准备，因为内湖南港有它的特殊性。比方说内湖南港加起来有38万人，它占我们台北市人口的1/7，人口是非常多的，票很多。然后内湖跟南港也不太一样，比方说内湖现在是一个充分发展的地区，哈、哦，它真的找不到黑压压的地方。那南港有蛮多地方现在还蛮黑压压的，哈、哦，所以你可以去做一些分野，就让人家觉得我对台北市够了解，我对台北市每一个区域的发展我也有规划，我对内湖南港。南港应该怎么做，内湖应该怎么做，我也有方向，让大家觉得你是有准备的，而不是去那边随便信口开河，或者是说很匆促的或者很片段的去讲，讲错话没有关系，就是说我讲的不够周延，我现在补充，请大家多多指教，我觉得这样就可以了。所以我觉得类似这样的情形啊，将来我给连阵营很诚恳的建议，就是说第一个，你的幕僚事先最好帮你准备一个稿子啊，你可以不用，但是你至少要有一个东西，你知道说我到这里来我该讲什么。第二个呢，你的幕僚文宣幕僚要跟着你，他去记录你在现场说些什么。如果说你说的跟这个自由时报写的有一些落差，第二天你文宣幕僚文宣组就可以帮你去平反，或者帮你做一个完整的公布，好、而不是说你的文宣组都没有人在做事，通通都是你这个候选人冲第一线，你去跟这个媒体对杠，然后平面媒体在跟进这个电子媒体跟进平面媒体的时候，你也不能够去做一个完整的论述。到今天我们吵半天，我们都没有人知道连胜文那一天到底很完整的说了什么。这个是不是你的文宣幕僚、你的竞选团队要很完整的告诉人家你到底说什么，哪些是被扭曲的，哪些是你可能口误的，你做一个说明，而不要在这边去打口水战。所以我觉得类似的事情将来还会发生很多次，是不是这个作为他们将来处理类似事件的一个借鉴跟模式？好，胜利连线断线的，我觉得说自己说自己气势好，好，然后说人家见缝插针，这不是一个候选人要去讲的话，这可能是那个蔡奇亚夫人，比如选举中你有很多文宣耳语的那个团队，那些啊菜市场的那些耳语去讲，而不是我堂堂一个候选人自己说我自己气势好。事实上你现在民调输给柯文哲，你怎么能说你气势好呢？你刚刚有一些这个选举的造势，12号、13号马英九主席帮你站了台，结果这个一周刊又爆出党中央在放话，你自己内部的很多的事情还没有整合好，这个气势不能说自己说好，说别人见缝插针。因为我觉得这个作为一个市长的候选人，他的气度是不够的。那我觉得一个市长的候选人今天讲话一定要很谨慎，因为你在任何场合你的讲话一定会被人家当成你是可能是未来的政策，或者是说我准备好了要提供一个方向给大家，而不是说市长候选人每天在那边耍嘴皮子跟人家去打口水战，这个将来都不要再做了，这不是一个市长候选人该有的格局、应对的方式。面对媒体你展现你的这个口才风范的时候，好，那至于说胜利连线，我觉得说胜利连线我们可以缓一缓，其实他可以很从容的回复说胜利连线好戏在后头，我们准备好了，请大家拭目以待，而不要说
哦，我们现在没有胜利断线啊、哦，我们是气势好，被你们见缝插针哈、哦。其实现在胜利是没有连线，那怎么会断线嘛？因为跟我们还没有连，怎么断呢哈、哦？所以我觉得说，类似这些事情哈、哦，有一些可以由他的这些，比方说周边的人帮他去讲。有一些可以由他文宣团队去讲，有些由他本人去讲，他可以分成不同的层次。你的那个耳语的部队，你可以去讲一些耍嘴皮的事情，你的文宣团队可能就要讲得更好一点，你自己本人要讲得最好，让大家找不到你的麻烦，找不到你的语病。哎，吴大哥，我们刚才讲中央政府嘛，政府是自己搬石头砸自己的脚，那连胜文是不是也是有点自己在放火？哎，他好不容易民调冲回去三成了呢。看起来跟马英九来帮他站台之后，那个泛蓝基本票开始在回流，看起来是比较往上走了。就你现在一直讲错话又不承认，哎、欸，他到现在可能弄不清楚啊、哦。位置越高的人越要谦虚，特别是选民在投这一票的时候，还要看你本身过不过谦虚，有没有愿意讲错话要去承认。他连这事情可能都没讲清楚，包括什么胜利连线这个事情，刚刚立勇给他看，哎、欸，朱立伦说本来说没空，对不对？他跑去台东了、啊。那表示包括国民党都规划在下礼拜要胜利连线，那现在又变成今天又讲说可能都还有问题，表示朱立伦跟连胜文之间沟通出问题了嘛？你要是面对问题，怎么去把那个线连起来？还在讲什么？我气势很高啊！连胜文上个礼拜说要把蒙古骑兵变步兵嘛，哈，这个礼拜变斯大林格勒哈，我相信下个礼拜应该是星际战争哈，弄乱起啊嘛，对不对？我是良心建议洪庭兄哈，不要急着回应。你越变越急越糟，我坦白讲，谋定而后动。我给你个建议哈，因为他提到刚说连胜文谈过去的内湖南港，我就引用连胜文说的郑成功时代，那时候不是内湖南港，全台湾都黑压压了啊，这样便听不下去了嘛。我真的很良心建议啊，我很大声说啊，连胜文阵营好好考虑找一位有声望、有公信力、深沉厚重的发言人呐、啊，为你们自己好、啊。这个人面对电视的两个条件，能够侃侃而谈，能够敏捷回应。我觉得连胜文先生的发言人啊，当然不是洪庭，他是市议员候选人啊，已经不是同军了，又同军了、啊，真是我麻烦了、啊，升任了、啊，每天拜事了、啊。我为什么这样建议呢？当然，柯文哲找姚立明，大家自己判断了、啊，去判断好坏，我不做论评了、啊。那我就请教，为什么黄锦泰老是把连胜文扯进来，连那子弹也扯进来呢？对不对？这地方很微妙。哦，黄锦泰说，只会一个子弹把他。上一次说祝福连胜文，这一次突然说要也要自己给他加一个子，我一个子弹，他故意在拉连胜文。不是，表示黄锦泰跟连胜文都乱了嘛，对不对？都乱起来了。那新北市还稳稳，他敢跳下去吗？炸个杯啊嘛，虎气不虎斗，你要了解朱立伦怎么这时候敢淌浑水的。唐文水那游戏官五五先生出来了，都太危险了。我还是很真诚的建议哈，我站在连胜文先生立场啊，第一点，千万不要再说错话了。第二点，千万不要给自己失言再找理由了。第三，千万不要硬碰硬，硬凹到底，到那边态度问题的嘛。今年是甲午年了，对不对？甲午战争120周年了。哪来大连舰队？你每天就神风特工队，每天出去就挤，就自己就被先挤落了嘛。甲午年不要再谈大连舰队了，不祥之兆。内湖黑压压，保证媒体进驻炒作，不要怪媒体，这是记者哈、哦，他的生活经验使然。你要知道、哦，为什么呢？记者都比较值钱嘛，能住在内湖都租房子，贵不贵？绝对比任何其他地方贵。好，不想住住房子贵的，一定三峡土城三峡什么戏子什么泸州嘛，对不对？远一点树林嘛，淡水嘛。所以记者面对的问题就是见猎心喜了。哎，炒作，你先不要怪其他的什么选民了、啊，对不对？这叫做相对的剥夺感啊，中产阶级贫穷化就进场了。对不对？你要思考，从媒体的逻辑来思考，你不能怪说啊是什么断章取义，再想下去我也听不下去了，对不对？朱立伦的冷淡是必然的，他知道说，哎呀，左邻右舍通通有事啊，基隆、台北、桃园都有事啊，你们出来淡了嘞，哎，骨牌效应呢？他知道目前赶快先稳固新北市再说，他已经不敢掉以轻心了，阴沟里会翻船呢，他这时候敢跨。和助选吗？
那叫带衰啊！罗志镇一定马上进来进场说：“哦，假挖来跨挖挖，我你算保送酸中痛，请定我老，请定我老太太酸中痛。你既然定炒作了嘛，朱立伦干掉嘛。好，现在是连胜文有求于朱立伦呐、啊，不是朱立伦有求于，对不对？连胜文呐、啊，攻守形势、供需关系改变会带衰。我讲结论一句话就好了，我前面讲的是比较激烈，让你听得进去。坦白他也不会听的，我知道了。连胜文先生。”连爷爷、连主席哈，你们真的乱了套了。先沉静下来，你们两个都留美，应该知道怎么在 calm down 吧？啊， calm down， take it easy， take easy， 静下来，好好盘整一下。我说嘛，把连总部啊，铁门拉下来十天再讲啊，对不对？内部维修，挂一个内部维修哈，什么意思呢？你好好把问题找出来，先找一个好的发言人，把整个选举布置再做。这种花言的混乱呐、啊，自己乱了阵脚的事，如果再这样做，哦，我真的认为柯文哲会当选了。你开始未来四个半月降下去吗？何必抬个赛劳啊，对不对？这问题如果你们本身连市户子不好好盘整的话，再出发，坦白讲，以今天目前的态势来看，连胜的选情是非常不乐观的。不过志正老师，让老百姓看不懂的是说，连小老百姓都觉得说，这么简单处理的问题，你是要参选台北市长的人，你怎么会处理成这个样子？所以从连胜文几个反应，到底看出连胜文是什么样的一个个性啊？其实刚才秦惠珠议员已经点出重点，他跟朱议员看法一定一样，他们不了解为什么连胜文会打成这样子。因为他刚才讲的，包括说啊，出去讲话要谈餐啦，要随行录音啦，然后再比对啦，不要出错啊，甚至发事后新闻稿，这都是选举的 A、B、C， 还没到最高什么战略什么一大堆哦。连选举连 ABC 都做不到，那这个团队到底在搞什么？那这样的团队出了那么多问题之后，要帮你的人都有风险呢、欸。对不对？像很多有经验，像秦惠珠议员这样有经验的，跳进去搞不好自己也伤到啊，更不要讲说对自己未来还有这种期待的这种朱立伦了。对。所以刚才立宏已经告诉我们，这两天朱立伦在什么地方？台东很远呢、欸，至少花半天以上时间飞到台东，而且是两天一夜哦。昨天去过一个晚上，今天坐热气球升空啊。所以他有那么多的时间，民进党的竞争对手对他来讲不重要，重点还是回到国民党那一块。当朱立伦说我行程很忙，排不出时间跨个淡水河到隔壁去帮这个连胜文站台或说个话，他居然有那么多时间可以坐大老远的坐火车也好，坐飞机也好，飞到台东，然后过一夜，然后帮黄建廷他的这个所谓南岛文化节啦，或者嘉年华会坐热气球升空。我相信连胜文心中一定觉得非常的感慨，啊，跨淡水河坐捷运20分钟就到了，他愿意花20几个小时在台东，然后陪黄建廷，就是刚才中兴大哥讲的，呼气不呼斗了，这很现实的。如果你的气势好，那朱立伦一定这个锦上添花。我讲过，他不会雪中送炭的啦，他一定锦上添花的啦。如果现在连胜文，所以自救要人，要自救才能够人救了。如果这个团队不整理好。一天到晚讲错话，然后呢，希望别人来拉你一把，不论叫胜利连线或什么连线啦、啊，别人都不会来帮你的啦。不过回到一个点，我们想想看柯文哲有没有讲错话？有，对，有没有失言？有，可你看一下柯文哲处理的方式，他很淡定啊，有时候自我调侃一下，摸摸头啊，哎，这个哈、哦、只是开玩笑嘛，啊，甚至就是说啊讲错话了嘛，口误，这是表什么？他的一个态度是。他不会说我讲错讲不好的东西，突然间要硬凹，我几乎看不到柯文哲硬凹什么东西。所以危机处理是一个重点，就是说，如果一个市长候选面对这样的一个状况的时候，他就要硬凹的时候，那我们想想看，他当市长的时候会怎么样？他会凹得更严重，为什么？因为他掌控这个国家的机器资源、政府的机器资源，然后甚至媒体，他有一定的可以影响力，所以他会更硬凹了，跟马英九是一样的嘛。所以。我们担心就是说，这样一个市长候选人在选举过程当中，让我们看到他的能力、执行力、创意、愿景都不及格的时候，那市民怎么有信心把这个台北市的未来首都交给一个这样的候选人身上呢？所以我觉得再怎么检讨，最该检讨的就是这个候选人本身。所以为什么中兴大哥会苦口婆心不断跟他讲，你可以把竞选总部门关起来一个礼拜，好好想看出了什么问题。那坦白讲，我们不应该教他的啦，因为不同的竞争对手。但是我觉得啊，要让这个选举好看的话，连胜文真的要好好检讨一下。洪庭，你刚刚看立宏提那张照片，朱立伦跑去台东，你有没有非常讶异？
因为本来连胜文一直很希望胜利连线赶快连线啊，坦白讲，那为什么没空回来跑到台中去？坦白讲，我并不会这么的讶异哦，就确实刚才有提到这个很多的部分，确实哦，就是在议题设定上这些部分的哦，那有我们的状况，但朱立伦的部分我觉得应该这样说，就是其实双北合作是一个非常大的议题，因为确实哦，这个我们那时候台北市是核心城市，双北然后新北市在我们台北市的这个整个外环，也就是说双北怎么连线，双北里面连线有非常多政策要配合的部分，包括台北市的社会住宅政策，其实某种程度跟新北市要必须是连带的在一起看的，因为其实以国外的这个城市的这个规模来讲，它我们应该是一个城市，而不是就是说有两个方式两套标准，所以怎么连线我觉得非常重要，也就是说政策的连线必须先接连起来，也就是说外界在谈啊，就是说在朱立伦一宣布说他要参选连任之后，外界马上开始谈，就是说胜利连线，那是连胜文喊出来的啊，我就说双方在选举上的造势，大家都是中国国民党的这个参选人，都是候选人啊、哦。连线的部分怎么样连线？我觉得这个非常重要。有所谓的双北啊、哦，新北事情影响台北是蛮大的，就是说所谓殡葬业的这个部分，就是说一二殡的这个处理方式哦，其实跟新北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关联性。所以这两个城市必须放在一起看，有非常多的政策需要磨合，还有双方候选人对一些市政的态度上。双方要去做一些磨合和沟通，这个部分才能够一起把整个双北市的规划好。对，那据我所知，坦白说，两位都是中国国民党的这个参选人哦，一定会有做沟通，只是就是说沟通的程度到哪里。坦白讲，目前我不在竞选总部内，我没有办法代表竞选总部发言说讲到这个层次。只是我要提的部分就是说，这个连线必须是很谨慎谋定而后动的，而非说外界想的就是说，单纯到中常会来造一个事。因为其实坦白讲。朱立伦现在是副主席的身份，他一定会在中常会开会，而连胜文到中常会，然后双方造一个势，我看不出有什么特别的意义。而政策合作，双北是如何为双北的人民争福利，我觉得这才是重点。我举一个简单例子，以前郝龙斌跟朱立伦他们在合作的时候，要先想好议题，然后呢，两个人还选一样的衣服，选一个特定的场合，甚至那时候讲到这个淡水河，他们一起到淡水河去啊，在那样的场景下提出一个政策，相同的政策，然后穿的衣服呢也互相搭配，这才能够说你出场的时候就是准备好了，就有话题，画面也好看，政策也好看，然后呢大家都觉得说你们这样的一个合作是有它的一个必然性，而不是说为连线而连线，为拉台谁而连线，所以我觉得不急，想好了再做。立宏，现在连胜可能还有一个危机耶，今天黄景泰出来说什么，他已经连署完50,000份了，明天就要公布了、啊。那另外最特别，他讲了一句话：“打死是不退的。”他特别讲什么？除非你用一颗子弹把我打死。他上次已经祝福什么民调一样落后的连胜文了，他现在又去扯一颗子弹，他什么？他一定要拉连胜文下水是吧？因为其实连胜文是他最好的垫背了。就是说，如果黄景泰是因为他的民调低，所以要被换掉，那连胜文看起来现在好像民调也撑得很辛苦啊。那既然这个国民党不太可能会换连胜文，所以我想黄景泰就是一而再再而三用这一个用提点连胜文，或者是提醒大家你看看连胜文状况再看看我的状况，来凸显国民党的不合理了。好，其实到现在国民党的基隆市长候选人还是黄景泰啊，没有他撤销哦，不根据国民党的党规，根据国民党的党内规定，你就是说你必须要把这个所谓的不管是处分书或者是一个这种所谓的你说废止他提名或撤销他提名，你必须要把这个白纸黑字的处分书送到当事人手上，才叫做第一阶段的完成这个。撤销的程序或废止的程序，处分书到现在都没给啊！一直到今天，上个礼拜六黄景泰来上周末追追追，一直到今天，黄景泰接受媒体访问，他说到目前为止他没有收到任何白纸黑字，也就是说到目前为止，中国国民党基隆市长候选人还是黄景泰呀、啊，怎么会搞成这个样子？你也可以看出来国民党的糗，好，糗在哪里？因为他不是党纪处分，国民党到现在还在讲他不怀疑黄景泰的清白呀、啊，是不是？但是你不怀疑人家清白，你又废掉人家，所以现在这到底是怎么算呢、啊？
这你到底要不要，你到底要不要当成是党纪处分呢？或者是你到底这个撤销提名，你要不要完成程序正义呢？没有啊，所以这也正是说，在基隆到现在，没有国民党现在要访台，剩下选举剩下四个月，郝龙斌因为郝龙斌是负责基隆辅选的副主席，到今天还在讲，那我还要持续的来访问人才。就是说，还是要锁定谢立功或者是苏俊彬。我跟你讲吼，海了了了。我讲一下，其实国民党这整个，你看今天所讨论都是父子骑驴。对，刚刚我们说这个军工教的越退变来变去，对黄景泰也变来变去，对生命连线也变来变去。你看生命连线是何等的重大的政策决定，他先连线的，然后断线的，这么断线之后要怎样去复原？结果他宣布说下23号要连线，马上又来否认，你就看到整个所有人事政策全部都是乱了套，都是。